自己在家做寿司真材实料，比外面卖的还好吃。详细的步骤分享给大家。今天准备了250克的大米，清洗干净倒入电饭锅里，加入300毫升的清水蒸。所用的食材很简单，黄瓜、胡萝卜和火腿肠。黄瓜去掉头尾，从中间切开，再一分为二。黄瓜心的含水量比较高，把它去掉。黄瓜心全部去掉之后，再一分为三。这一根黄瓜就切了这么多的黄瓜条。接下来再切下火腿肠，火腿肠的切法和黄瓜一样，从中间对半切开，这一半的1/3处切成条，这样一个火腿肠切了6条。孩子不爱吃胡萝卜，把它擦成条更好入味。再来在碗里打入2个鸡蛋，把它搅散，锅里的油热，倒入鸡蛋液，煎着一面定型，翻过来煎另一面，两面都煎成这样金黄色，鸡蛋皮就煎好了，放到菜板上晾凉。火腿肠也放到锅里煎一下，锅里再少放一点油，把胡萝卜丝倒入，少加点食盐，适量的香油，炒至断生。晾凉的鸡蛋皮把它卷起来，切成宽1厘米左右的鸡蛋条。现在米饭也蒸好了，把它倒入大碗里，加入2瓶盖的寿司醋，适量的香油，搅拌均匀，放得稍微凉一些。现在开始卷寿司了，在卷帘的上面包一层保鲜膜防粘，铺上海苔，海苔粗糙的一面朝上，把米饭团成团放到海苔的中间，大概180克左右，用手上2面推，把米饭铺均匀，海苔的上面要留1指宽的距离，在海苔的1/3处挤上沙拉酱和西红柿酱，放上火腿、黄瓜和鸡蛋皮，还有炒好的胡萝卜和肉松，都均匀的铺在上面。2个大拇指提起卷帘，别的手指按住食材，捏紧往前推。像视频这样，捏紧以后，把它固定，提起卷帘一点点的往前推。到最后把它卷起来，再上下打把它捏紧实一些。这样一个寿司就卷好了。在切的时候选一把锋利的刀，刀的上面沾一些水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几分钟就能搞定。自己在家做干净卫生又好吃。里面也可以添加自己喜欢的别的食材。喜欢的朋友就试一试吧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